美国法国爆发严重不和，美国人打算让冯德莱恩连任欧盟主席，法国串联欧洲支持另一个候选人，双方冲突一触即发。欢迎各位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哥。号称美国第一狗腿子、美国忠实仆人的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今年终于要退休了。然而还不等欧洲方面庆祝，这个老婆子竟然直接表示要竞选连任。马克龙表示你算了吧，还是别留下来祸害欧洲了，谢谢。冯德莱恩1958年出生，典型的欧盟官二代，后来成为了一名妇产科医生，认识了一个美国人，到美国成了一个美国公民，当了好几年的全职家庭主妇，养了七个孩子，然后他抛夫弃子回到欧洲开始从政。当然这还不是最神奇的，最神奇的是这样一个不具备国防常识、没有军事技能、不懂全球战略、不了解经济的人，竟然当上了德国的国防部长了。当然事实上如果你考虑到美国，这些事情就不奇怪了。首先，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之后，德国的国防就完全被美国人所控制，所以作为一个军事基本上都托管给了美国的国家，对于国防部长来说，最重要的特质当然就不可能是了解军事，而是听话，甚至越不懂军事越好啊，因为不懂军事的人就不会对美国的命令产生质疑，更方便被美国所操控，满足美国对德国的军事需要。当然冯德莱恩这个傀儡做得太好了，美国人觉得让他当德国的国防部长有点过于屈才，这么一个嫁给了美国、当上了美国人，而且不懂政治、军事、经济、外交，还完全听从美国安排的人，最好的去处当然是欧盟委员会主席了。欧盟委员会主席这个职位在欧盟体制中非常的重要，负责提出立法提案、执行欧盟法律、管理欧盟预算和代表欧盟对外进行谈判，以此来制定一个有利于欧盟整体的方案，为欧盟规划更好的发展方向。可以说这个职位就是欧盟的大脑。那接下来问题来了，如果大脑突然脑死亡了怎么办？美国动用自己的影响力把这个女人直接抬到了欧盟一把手的位置，从此欧盟成为了美国政府、欧洲分部、欧洲所有决策都要听从美国的。美国忠实仆人这个外号也就是从这时候起出现的。在他就任期间，欧洲一地鸡毛，工人罢工增多，暴乱频发，经济下降，所有的一切都在按照美国人规划好的剧本走。现在这个老妖婆终于要下台了，但美国人竟然表示需要他继续连任，这下欧洲人尤其是法国人不乐意了。马克龙公开表示冯德莱恩不适合当欧盟委员会主席，他认为最适合的人选应该是欧洲中央银行前行长、意大利前总理德拉吉。对此马克龙已经与包括意大利现任总理梅洛尼在内的多国领导人讨论了这个意向。马克龙啊，最近拿了戴高乐的体验卡，是东怼俄罗斯西怼美国呀。在俄乌问题上法国直接表示要派兵去帮助乌克兰，然后在非洲问题上，法国又联合俄罗斯和中国把美国势力从非洲的法国本土给赶了出去，尤其是最近他还打算卖核潜艇给巴西，这简直就是在给美国人上眼药啊。你今天敢在美国后花园卖核潜艇，明天你敢卖什么我都不敢想啊。马克龙大有要当欧洲扛把子的态势，在这种情况下他就自然不可能放任冯德莱恩继续占据欧盟委员会主席这一重要职位，尤其是对马克龙来说，这个人简直就是他从政以来的最大污点。5年前马克龙刚上台那时候他还很青涩，还什么都不懂，被德国总理默克尔和美国联手忽悠了同意在选举中支持冯德莱恩结果现在看出来这个人就是美国忠心耿耿的一条狗自己当年支持了一条狗，如果他想当欧洲老大哥，那冯德莱恩这个历史遗留问题他就必须得解决。那为什么美国人想让冯德莱恩连任呢？原因很简单，因为他的本事也就当欧盟委员会主席了。原本美国想让他当北约秘书长毕竟啥也不懂，方便控制。然而北约是个军事组织，伴随着俄罗斯在乌克兰的集结胜利，美国需要北约秘书长作为战略规划者，帮助美国分摊来自俄罗斯的军事压力。冯德莱恩是成也骂也不懂，败也骂也不懂一个骂也不懂的人，在面对俄罗斯的时候肯定做不到给美国分摊军事压力的，所以才让他继续祸害欧盟。但是目前马克龙也不是那么好给的，现在他正在积极串联欧洲各个国家对美国人的行动进行反抗，至于能不能成功把美国人从欧洲炒出去，
那就要看这些欧洲人到底愿不愿意为了保护自己的权益团结起来了。